欢迎来到阿航观察室。2026年1月27日星期二，白银刚突破111美元关口，当众人紧盯价格波动时，却完全忽略了13天前暗流涌动间悄然引爆的导火索。特朗普签署了一项颠覆性文件，既非推文也非关税威胁，而是深埋于法律术语中的行政令。多数投资者至今浑然不知其存在。贸易扩张法第2到32条款，未来6个月，他对白银的冲击将分出先知者与后知者，后者只能茫然追问自己的投资组合为何蒸发，这无关政治立场，无关你是否欣赏此人，这是政策机制的运作。他刚将国内金属生产纳入国家安全范畴，而白银正处于爆炸半径的中心。我并非在此兜售炒作，10余年来，我持续追踪贵金属政策动向，历经数届政府更迭，见证大宗商品周期兴衰。此刻我能断言，当前局势绝非常态，这绝非转瞬即逝的政治头条。2026年1月20日生效的公告明确列出16种对国家基础设施至关重要的关键矿物，而关键在于，白银虽未在主列表中明确列明，但当你研读技术附录，当你追溯供应链依赖关系，当你真正理解这些矿物支撑的能源体系，你是否意识到银是无形的共同？基准特朗普刚宣布的关键通信系统，每个能源基础设施组件都需银，每个化工领域应用都需银，与锂伏加工紧密相连。白银导电性已嵌入制造链。现在危险之处在于，对未做准备的投资者，该公告赋予美国贸易代表及商务部长180天与外国谈判，若谈判失败，政府可对加工矿物征收关税或设定最低进口价格。让我解释一下，价格下限及政府强制最低定价，保障国内生产可行性。他们并非试图压低白银价格，而是要让其昂贵到足以使美国采矿加工业重获经济可持续性。为何如此重要？因为过去30年，我们已将整个加工链转移海外，国内开采矿时将原材料运往海外精炼，再购回成品。该公告明确指出，此举构成战略弱点。他们追求垂直整合，他们需要国内产能，并希望通过经济机制确保产能安全。美国运营商的盈利能力，他们正在设计一种价格机制，让白银价格维持高位，而非压低。但存在更深层问题，却无人正视。232条款调查发现，极端价格波动历来扼杀私营部门对国内采矿业的投资。当价格暴跌时，矿场关闭，矿场关闭时，专业人才流失，专业人才流失后，即便需求回升，也无法重启生产。那么解决方案是什么？通过价格保护实现稳定。现在想想，这意味着什么？在一个工业用银需求已然供不应求的市场中，我们连续7年消耗的银量超过开采量，地上库存持续减少，库存水平已降至2008年以来最低。而此刻，你们正叠加旨在防止价格崩盘的政策框架，这将导致国内运营停摆。你们在结构性短缺的市场下设置了价格下限。更具爆炸性的在于，关键基础设施领域，特朗普刚重点扶持的领域，恰恰是推动工业白银消费量飙升的引擎。通信领域，总统公告将碘和碘列为关键材料，而这些材料无一例外都集成于需要白银实现导电性信号传输和热管理的系统中。5G 基础设施、数据中心、卫星网络皆需大量白银。能源领域，钴镍油吨，这些是可再生能源系统与先进电池技术的核心。而你猜怎么着？每块太阳能板都需要用于光伏电池的银浆，普通面板约用20克，大型太阳能电站则消耗数吨。化工领域，氟化锂溴，这些原料用于电池生产、半导体制造及先进材料加工。每个锂离子电池生产基地都是银消耗节点，源于电池架构的导电需求。但真正凸显化工领域关联性的关键在于，加工设施本身需要庞大的银基建设施、电化学反应器催化系统、耐腐蚀组件以及高纯度加工环境。当你建造国内锂加工厂时，消耗的不仅是锂，更消耗着设施建设中的白银、运营设备中的白银、质量控制仪器中的白银。总统令优先推动在国内建立此类加工产能，这意味着未来10年将新建数十座工厂，每座工厂都需要大量使用白银的设备，每座工厂都将创造持续需求叠加在终端产品消耗之上。不仅是新建项目，那些因加工转移海外而闲置的现有设施同样蕴藏潜力，需要全面翻新，升级电气系统现代化自动化，重建加工生产线。所有银密集型资本支出正同步发生于工业终端
端需求持续攀升之际，因此特朗普的关键矿产宣言不仅关乎稀土和油矿资源，更关乎保障依赖这些材料的整个工业生态系统，而该生态系统在每个层面、每个设施、每个工艺环节都离不开银元素支撑。现在谈谈中国，因为这才是政策真正发挥作用之处。商务部长认定，美国几乎100%依赖进口稀土、永磁材料，我们国内开采稀土氧化物，却运往中国加工制成，成品磁铁再从中国购回，这并非供应链，而是人质困境，且不仅限于稀土。中国掌控着全球98%的产量，60%的尖产量，90%的稀土加工产能，他们拥有精炼基础设施，掌握核心技术，更具备随时切断供应的能力。每当地缘政治紧张升级时，现在问问自己，当美国宣布要建立本土加工产能时会发生什么？对于所有这些关键矿产，当贸易谈判真正启动时，中国意识到我们决心将生产转移至本土，他们就会故技重施，向市场倾销产品，扼杀竞争项目的经济效益，或限制出口，引发恐慌性抢购。无论哪种方式，都会导致价格剧烈波动。而在动荡的关键矿产市场中，银成为避风港，工业金属因其可替代性、流动性强，且在多数应用中不可替代。180天是谈判窗口期，关税或价格下限政策生效前，我们已进入第13天，这意味着2026年7月中旬将启动首轮政策行动。但关键在于，市场从不等待政策落地，他们总在政策前行动。若机构投资者预判价格下限即将出台，此刻便开始布局仓位；若矿企预见关税保护措施，此刻便加速增产；若工业消费者预判进口限制即将出台，他们此刻就开始囤积物资。而谈判过程本身就制造波动，贸易代表每次会晤都会成为头条新闻，任何进展或破裂的迹象都会撼动市场，任何关于拟议关税水平或最低价格机制的细节泄露都会引发仓位调整。想想当中国加入谈判时会发生什么？他们清楚美国正认真推进生产本土化，他们明白最低价格机制将使国内运营具有可行性，那么他们的策略是什么？向市场倾销，压垮价格，在保护措施生效前摧毁经济基础，限制出口，制造恐慌，迫使让步，对加工材料提供优惠交易，维持依赖关系。每项策略都引发市场动荡。在这片混乱中，工业消费者需要稳定供应与可预测价格，却面临两难抉择：是高价囤积，还是等待并承担供应断档风险，导致生产线停摆。多数选择囤积，因停产代价远高于高价库存成本。而当工业消费者大规模囤积时，现货市场将剧烈震荡。这一切都发生在供应本已紧张的现货市场。你看到的是一场6个月倒计时，所有主要参与者都有动力提前行动。矿商追求更高实现价格，制造商寻求库存保障，交易商意图捕捉波动，而散户投资者仍在试图理解第232条款究竟意味着什么。现在让我们探讨这对美国黄金及白银开采业的影响，因为其影响极其深远。该公告明确声明，充足的国内开采与加工能力至关重要，以减少对外国企业的依赖。这并非建议，而是战略指令，并配套金融机制，确保其落地实施。价格下限保障利润空间，关税保护市场份额，监管简化，加速项目进度。你正在营造一种环境，使国内白银生产不仅可行，更具盈利性。但多数人忽略了另一关键环节：许可制度改革。该公告要求商务部长协同其他机构落实其目标，包括掌控联邦土地的内政部环保署掌控环境许可，陆军工程兵团掌控水资源许可。这意味着对关乎国家安全目标的项目，许可审批将加速推进，监管瓶颈将骤然消除，通常旷日持久的法律诉讼将获得快速解决。这至关重要，因为许可审批通常是矿山开发周期中最漫长的环节，即便拥有探明储量，落实融资且工程设计已就绪，但若环境评估耗时5年，法律诉讼再添3年，项目周期便将延长至10年。试想，若项目被列为关键基础设施，审批周期可缩短1半。再设想法律挑战因法院对国家安全裁定的尊重而失去效力，想象州级与地方反对被联邦优先级声明彻底压制。这就是关键矿产认证赋予的权利。对于银矿项目，那些资源已探明却困于审批泥潭的项目，这将彻底改变风险回报的计算方式。我们早已拥有这些资产，只是缺乏经济开发条。内华达、爱达荷、阿拉斯加遍布着未开发的银矿床，因每盎司30美元的价位无法实现盈利。当政府支持的最低价格达到每盎司111美元时，计算方式将彻底改变。但投产需要时间，从许可审批到建设推进，绿地项目至少需要2到3年建设周期，重启项目也需18个月。这意味着即便企业明日动工，新
新增供应最早也要到2027年末才能进入市场。与此同时，工业需求持续攀升，人工智能数据中心、电动汽车生产、太阳能设施、国防制造，所有银矿都在扩张开采，所有银矿都在高强度开采，所有银矿都在同一个市场运作，新供应尚需数年才能到位，现有供应已然出现短缺。现在问题真正危险之处在于金融体系，绝大多数白银交易发生在纸面市场、期货合约、ETF、实物分配账户，这些都是对实物金属的数字化索赔权，而整个体系建立在一个假设之上，即实物交割永远不会大规模发生。让我解释其运作机制，白银期货有标准交割流程，你可以要求实物交割，可以接收实物金属，但实际情况是 98% 合约以现金结算，无人真正想要实物，他们追求的是价格波动，因此交易所采用部分准备金原则运作，实物白银仅支撑部分未平仓合约，远不足以满足交割需求。若所有人同时要求实物，体系之所以运转正，是因为这种情况从未发生，直到2020年3月，新冠封锁令工业用户恐慌，供应链中断，实物交割需求激增，现货溢价飙升至每盎司8美元，经销商库存告罄，铸币厂供不应求，纸面合约价格持续交易，实物金属却几近绝迹，要以接近该价格采购，两个市场出现分歧，纸面交易价为18美元，实物价格却高达26美元，同种金属价差达13美元，这在有效市场中本不该发生，但确实发生了，因为纸面市场并非实物市场。现在设想这样的场景，但并非暂时性恐慌，而是政策驱动的持续性结构转变，取代散户争抢代币的是工业制造商签订多年供应合约，取代临时性供应中断的而是供应链永久性重组。但当关键矿产采购指令使实物持有具有战略意义时，当工业消费者开始要求分配仓储而非纸面头寸时，当主权实体启动战略储备机类时，便会引发交割挤压，而在交割挤压中，纸面价格与实物价格将脱钩。2020年3月，我们曾目睹此景，当现货溢价飙升至每盎司8美元；2011年，当积压订单延长至12周，这些都是需求冲击发生在尚未实施国家安全采购指令的市场中，挤压机制的残酷性显而易见。交付需求攀升时，库存持续枯竭；库存见底时，交付延迟不断加剧。当延迟持续扩大，工业用户恐慌性超额采购以确保供应，超额采购加速库存消耗，库存枯竭引发更多恐慌，反馈循环不断加剧，最终交易所将面临抉择：继续接受实物交割，或面临库存归零风险，亦或启动应急措施，不可抗力声明现金结算要求，实仓限额下调。所有这些信号都向市场传递，实物交割以不可靠真正的混乱由此开始。若连期货合约都无法兑现，工业消费者该从何处获取金属？现货市场、经销商网络直接向矿商采购，所有渠道都将溢价反映实物稀缺性，而非纸面市场定价。此时政府政策介入，明确优先保障国内实物供应，贸易限制加码，可能限制进口，还叠加了价格下限机制，阻碍市场通过降价实现出轻纸面市场本不具备应对能力，其设计初衷是金融结算而非大规模实物交割。当两者背离时，混乱便会爆发。这里有个关键点，该公告并非孤立存在，而是更广泛国际框架的一部分。2025年10月，美国与日本签署了保障关键矿产及稀土供应的矿架协议，两国承诺建立互补性储备，共同投资采矿与加工领域，并协调供应链韧性建设。日本刚宣布投资 3.5 亿美元在美国建设磷酸铁锂生产基地，这并非慈善行为，而是政策实施前的战略布局。不仅日本如此，该声明提及与7国集团伙伴协调行动，全球7大经济体正协同制定关键矿产政策方向一致，均优先发展国内产能，保障供应链安全。这对全球白银市场意味着什么？市场将被碎片化，取代单一全球价格发现机制的将是基于国内供应可用性及战略储备的区域定价，出现溢价市场与折价市场，配给制度与出口限制。在碎片化市场中，供应最紧张的区域将出现最高价格。美国已成精炼白银净进口国，若进口限制或关税措施实施，国内价格将飙升至国际基准之上，由此产生的套利机会将导致全球库存涌入美国市场，使全球银缺口进一步恶化。让我们聚焦电池生产这一细分领域，因为这里是白银需求与关键矿产政策最直接的交汇点。该公告将钴、镍和锂列为能源领域关键元素，三者均为先进电池化学的核心组件，而电池生产涉及电动汽车、电网储能、便携电子设备、国防应用。但政策制定者洞悉
多数投资者未察觉的关键在于，电池制造在多个环节需用银、电极连接、热管理系统、电池结构、导电路径，单体用量虽小，但规模庞大。具体消耗量如下：典型电动汽车电池组含银量介于50至80克，分布于所有电池连接点与汇流排，约合每辆车2至3盎司。看似不多，但放眼全球，到2030年，全球电动汽车年产量预计将达5000万辆，按每辆车平均2.5盎司计算，仅汽车电池应用就将产生1.25亿盎司的年银需求。作为参考，全球矿产总供应量约为800，每年数百万盎司，仅电动汽车电池领域就将消耗全球矿产供应量的15%至16%。4年之内，这还不包括电网储能电池，其单位千瓦时银消耗量更为惊人，更未计入便携电子设备的规模扩张以及国防电池系统的加速发展。如今更叠加了政策框架，将本土电池生产列为国家安全优先事项。美国意欲构建完整供应链，本土化生产开采锂钴原料加工材料，制造电池单、原组装、电池组，每个环节都消耗白银。每消耗1盎司白银，就意味着其他工业应用或投资需求少了1盎司。但还有另一因素，制造良率损失。生产高精度电池单元时，部分产品会因质量不合格报废，这些电池中的银将进入回收环节，但回收率并非100%，加工过程中会损失原料，在高产量制造环境下，为达成激进目标而强推生产，良率损失呈复合增长。当数百万台设备产生复合良率损失时，所消耗的银量便极为可观。这些银虽未进入成品，却仍从可用供应中被提取，这是隐藏的需求。无人建模在国内电池产能扩张期间消失于生产废料流中的白银资源。这里还有另一个角度，却无人关注国防制造领域。232条款调查明确考量国防需求、国防应用所需的国内生产能力、军事系统所需的物资与原材料供应银元素存在于导弹制导系统、雷达阵列通信设备、电子战平台、海军系统、航空航天应用中，其导电性、热特性与可靠性使其在关键任务硬件中无可替代。而国防预算正持续扩张，地缘政治紧张局势不断升级，采购周期正加速缩短。国防部不在乎白银价格，只在乎关键时刻能否按需获取，满足所需数量。试想国防承包商开始签订多年期白银供应协议，为机密项目保障物资供应，想象采购量永远不会流入公开市场，因其依据国家安全条款直接从国内生产进行定向分配。这并非推测，而是关键矿产框架实际赋予的权能，为战略用途提供优先国内分配。每盎司分配给国防的矿产，就意味着工业消费者少了1盎司可获取资源，这将收紧商业市场，推高商业价格，使国内采矿的经济效益更具吸引力。你正在构建一个自我强化的循环，政策驱动需求，需求支撑高价，高价催生增产，增产资源又回流战略应用领域。现在让我们探讨，当这口高压锅达到临界点时会发生什么？我们已确认工业需求持续增长，我们已确认供应处于短缺状态，我们已确认政策正在建立价格下限和资源分配机制，我们已确认纸面市场无法支撑大规模实物交割。那么临界点何在？正是工业用户意识到即时供应模式已然失效的时刻。当他们明白等到需要金属时再采购，意味着无论出价多高都可能一无所获，恐慌性囤积由此开始，现货溢价随之暴涨，交货延迟将从数周延长至数月。此时纸质合约将以现金结算，因实物交割无法实现。而真正可怕的是，一旦这种心理占据上风，便难以迅速逆转。即便价格暴涨，需求理论上应会下降，工业消费者却无法停止使用白银，太阳能板制造商无法改用替代材料，电子制造商无法一夜重构电路板，电池企业更不可能在生产中途重新调整电芯化学配方，他们被锁定在现有供应链中，只能按市场清算价采购。而在新供应需数年才能开发，现有库存已然枯竭的市场里，清算价可能飙升至$150，甚至更高，无人知晓。因为我们从未在如此严峻的条件下对白银市场进行压力测试，我们从未经历过关键矿产采购指令与结构性供应短缺与工业需求激增与建立在杠杆和合成供应基础上的纸面市场三重危机的碰撞。我们正踏入未知领域，所以若你坐拥现金，若你等待回调，若你认为这不过是又一轮终将消退的大宗商品涨势，如同以往所有行情，你必须认清自身承担的风险，认清你正在对抗的
的政策风险。美国政府刚刚释放信号，他们希望提升国内金属价格，以确保生产可行性。你正在与一个政府作对，其工具箱里装着关税、价格下限和贸易限制，你忽视了工业基本面的风险。这并非由散户热情驱动的投机狂潮，而是来自无法替代材料的领域结构性需求。当太阳能制造商需要银时，就必须用银，无法转向铜。没有铝的替代品，没有白银就造不出太阳能板。风险在于你假设供应会快速响应，即便明日价格翻倍，新矿也绝非下月开采，而是3年后投产，而3年后工业需求将远超当下水平。风险在于你信任纸面市场，你以为 ETF 份额和期货合约等同实物金属，但在逼空行情中并非如此。市场存在对金属的索赔，但这些金属并不存在于可交付型。太当结算以现金而非实物进行时，你获得的只是白银的美元价值，以结算当日的印刷价格计价，这可能与实物溢价相去甚远。风险一，你低估了地缘政治碎片化。若贸易限制与关税措施生效，若出口管制正式实施，若战略储备开始启动，全球白银市场将分裂，为区域性市场形成天差地别的价格体系。倘若你持有纸质凭证，定价参照国际基准，而你所在管辖区的实物金属却以 30% 溢价交易，恭喜你，你已站在交易的错误一端。令人不安的是，理性布局的窗口正在关闭，并非因白银明日将冲上天际，也非因迫在眉睫的危机要求立即行动，而是因为结构性因素正在就位，使未来6到12个月与过去6到12个月截然不同。政策已成定局，工业需求加速增长，供应缺口持续扩大，国际协调正在推进，纸质市场的脆弱性日益凸显。而洞悉这一切的投资者不会坐等确认信号，他们不会等待 CNBC 推出关键矿产政策专题报道，更不会坐等白银突破150美元大关证明论点正确。他们正在布局，趁溢价尚可控制，趁实物供应尚存，趁经销商仍有库存，趁众人仍在争论这究竟是泡沫还是突破。因为一旦众人看清真相，一旦财经媒体头版开始刊登关于白银短缺、价格底线及战略储备的头条，就为时已晚。虽不至于错失盈利良机，却已无法在合理风险水平下布局。若你确信该论点成立，下一步便是执行策略，而多数人正是在此犯下致命错误。他们买入白银 ETF， 他们买入期货合约，他们买入矿业股，以为自己已完成布局。你并未真正布局。在关键矿产采购环境下，在存在实物交付限制的市场中，在政策明确优先保障国内实物供应的场景里，纸面权益不等同于实物所有权， ETF 份额仅是金库分配金属的索赔权。你永远不会看到由你从未阅读过的招股说明书所约束，由托管人管理的资产，其激励机制与你背道而驰。在正常市场环境下，这无伤大雅，但在交割挤压时却灾难性。期货合约是金融衍生品， 98% 的情况下以现金结算，你并非购买白银，而是买入白银价格波动的风险敞口。当纸面价格与实物价格脱钩时，你将按纸面价格结算，而实物金属却以溢价交易，这部分利润你永远无法获取。矿业股是白银价格的经营杠杆，牛市时表现惊艳，但同时也暴露于管理层能力、司法管辖风险、运营执行力及资本结构等股权风险。你并非在购买白银，而是买入一家生产白银的企业，风险特征截然不同。实物金属就是实物金属，它或存放于你名下，或存入指定仓库，特定银条刻有你的姓名。当工业消费者争抢供应时，当各国政府实施战略储备时，当纸质市场出现交割违约时，你拥有的是金属，而非金属索赔权，而是实物金属。今日你为实物金属支付的溢价，是针对两种情境分歧的保险。鉴于当前政策走向、工业需求态势以及地缘政治碎片化，这份保险显得物超所值。2026年1月20日，白银价格111美元，第232种关键矿产。总统令颁布第13天，距政策实施或关税触发仅剩167天。我方才阐述的一切正在现实中上演，非理论推演，亦非市场揣测，而是体现在政策文件与贸易谈判中，体现在工业采购决策中，体现在主权协调框架中。美国政府已向您宣告，他们正在构建具备价格稳定机制的国内金属生产体系。他们向您宣告，关键矿产现已成为国家安全议题。他们向您宣告，他们将动用关税与价格下限达成战略目标。而白银正处于每个被优先极化的产业领域的交汇点，你可以选择忽视，等待更多确认信号。可以假设这次与以往并无二致，市场终将回归历史常态，亦可认清现实。当政府开始将特定材料定性为国家安全关键要素，并启动
动政策框架，为保障国内供应游戏规则已变，那些在稀土贸易中趁中国首次实施出口限制时抢先布局的投资者赚取了世代传承的财富，那些等待市场明朗的投资者买在高位卖在低谷，那些理解负实际利率对黄金意义的投资者在2019年以14美元购入，而等待市场共识的投资者则以2000美元买入，模式循环往复，因人性永恒，多数人追逐安全，等待确认，期盼群体验证论断，待人潮涌至之时，轻松获利已成过往。白银并非避风港，它波动剧烈，遭操纵令人沮丧，集投资品所有缺点于一身。直到某天，当政策基调与地缘政治形成完美阵，它便成为唯一理性的选择。此刻已至，问题在于你是否洞见。2026年1月27日星期二时钟仍在滴答作响。